哎呦我的妈呀！还有妈祖龙汤，之前我们常常在节目中分享了国外的一些优芙的影片或者照片。难道你以为台湾没有吗？外星人看不起台湾吗？你错了，我告诉你，今天我们讲这个优芙跟外星人照片呢，我们要从台湾出发。主播，我是笑哎，这哪是主播？开始了吗？开始了。Oh my god！ 我是哈拉玛丽里面的玛丽，不是惠慈哦。哎，这是啥？那亮亮。哦，这是我的发胶，而且我今天漂亮吗？今天呢，我要用最字正腔圆的国语跟大家播报新闻哦。首先呢，就是今天，哎，今年8月10日，民众在台北文山区景美合体拍到疑似优芙的飞行物体。它在空中停滞盘旋，还会变颜色哦。民众再把影片拍下，PO上网，马上让我们来看这则影片吧。好了。对啊。哪里啊？啊？我在动，我在动。哦。他进到大楼，大楼里面被大楼吃住了，被大楼吃住了。刚刚那段影片，我们看到一个亮点，在定在那边很久，对，然后突然就移走了。对，现在是现在其实啊，大多数外星人起来怎么不来台湾？是，其实很多是被压下来的。哦，如果你现在上网看，其实慢慢已经公布了。在台海危机的时候，其实外星人是有大量来台湾。96年吗？啊，96年台海危机，99年飞弹试射，都有外星人来台湾。是，但是那个都被压下来，都没有公布的。对，已经够麻烦了。外星人这次就先不要报。所以我们其实也有神秘外星档案的。好，那么现在这次是今年，哎，现在是太平岛跟钓鱼台这边闹事的时候，你又来了。对对对，对不对？又来看一看。这景美拍出来，好，景美拍出来的时候。本来有三种解释，第一种有人说是遥控飞机，其实它是有个长板的，因为节目不能放长板，长板的遥控飞机里面 有一个女生说，哎呀是遥控飞机吗？另外她说，哎呀不对，不可能，它飞得太高了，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有人问说是气球吗？那不可能，气球不可能飞那么远。第三个他们说是昆虫吗？它哪有那么大的昆虫？为什么？因为它后来最后注意哦，它那个飞点为什么证明它很远？因为他最后是被大楼挡住了，对，那大楼非常非常远，对，他最后被大楼挡住，就表示说他离我们非常非常的远，是，他能够离我们非常远，还能够发出这么亮的光，你那个赵哥，你去拿个手电筒在那个大楼上挥都看不到，我告诉你。好，来我们看一下，注意看，哦，看到没有？这细细看长板，它一下影不在，哦，一下又出来，不晓得，它是上下飞，看到没有？长板它是上下飞，它一下又影不在，你看现在看不到了，过会它又会出现。所以就是又来了，哎，又来了，看到没有？又来了，哎，也不是探照灯打上去的那种感觉，也不是，也不是，也不是，看到没有？它又出现，哎，它这个动没有轨迹的，你看到没有？不规则的，不规则的，哇塞，对不对？在地球的飞行器很难做到这样，很难做到这个样子。嗯，好，这长板，来我们再看短板的，你看好，它定在那个地方，定在那边，有没有？定在那边，定在那边，对对对对，你看好，那大楼其实是相当远的，然后它后来移动之后。他说他有变色哦，变色，好亮哦，然后你看，它移动了，飞了，飞了，哇，飞了大楼，被大楼挡住了，看到没有？对啊，代表它离我们非常非常的远，而且你连直升机也做不了这样的事情。对，没错，对，因为直升机它可以滞空，可是它没有办法发那么亮的一个圆点的光。对，因为我们知道嘛，这个一般常识，直升机的灯光应该是往前嘛。对，那你如果说要像这样很平稳的这样横向，哇，那个技术应该是非常非常屌的。对，没错。一般来讲还是会有点歪斜。没错，没错，没错。所以说那个就很难解释。对，那可是黄老师，有人在101拍到超清楚的优芙。我手上哈就是拿了两件哈，就是
还没有曝光的，就是最近寄给我们的。哎呦，不好意思哦，不好意思哦，我们第一曝光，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其中哦，有一件就是在101大楼附近拍的，顶上这个人呢，他是站在华视的大楼顶楼有一个停机坪，对，是是是，他站在停机坪的上方哦，用 iPhone 4拍到的，哦，这个地方呢，101，其实101这个地方哦，几乎是年年都会有这个 UFO 的这种报告出来哈，这你给它放大以后哈，非常清楚啊，哎，它根本就是跟一个飞碟的造型一模一样，哇塞，哇，非常大非常大，很恐怖，什么这个是非常清楚的一个哈，当然很多人说法很多种啦，嗯，但是你看那么清楚的东西，它会是鸟吗？不会，它不会是风筝吗？不是，你看它就是一个飞碟的样子，对啊，非常清楚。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一张，这张是有一个叫古章杰一个先生哦，是寄给我们，他只是寄了一张照片，那这个照片哦，我们跟他放大以后，你要看看，也是非常像的一个，一般人在拍照的时候都不会注意到这个东西。是在海边，嘿，在海边的，像小朋友嘛，对对对，哦，他就是学生，一堆学生哈，在海滩上面，在不知道做什么户外教学，他就在后面出现了这个东西，哇塞，你看看，怪了，拍婚纱，而且在新装新增啊，哎呦，也可以拍到幽浮，太厉害了。我觉得有时候可能是因为经过不小心被捕捉到，是这个是呛死啊，是这个是画面照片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桃园的一个专业的婚纱摄影师提供的 ，OK， 你可以看到这个美美的新娘的头上。放大这边，你看这个格子上面有一个这个，哎呀，看起来很像一个飞行物的照片。是，在这个云端上面哦，它这个是在离最近很近，大概8月21号早上11:30拍的。哦，那天气很好啊。对，天气好，这是晴朗无云，所以可以拍到那个能见度还不错。我再给大家看放大之后更仔细的一个照片，其实跟黄老师刚刚那一个有点异曲同工之妙。放大之后，你看这个形状有点像一个圆盘的 UFO。很像一个不明飞行物这样的一个，但有些人可能会讲说，哎，因为放到网络上嘛，有些人网友就有一些反应说，会不会是一些当时你在做一个遥控飞机或遥控的这种类似 UFO 的东西，刚好在这个云层的这个位置，好像是一个视觉的错置，一前一后好像看得很高。但是一般如果你真的那种遥控飞行器能够飞到那么高，一般是玩具那种。也不太可能啊，是因为你这种高度其实显现至少要有5-6层楼以上的落差，你不可能飞到那么高。那如果说飞机的话，飞机的飞行物的话，它的移动距离是很快，会有后面会有一些喷射的一个轨迹，这个圆形的话又看不出来，所以这个东西好像定在那边，刚好被这个摄影师捕捉到了。2012年呢是玛雅文化传说，就是说今年是世界末日，在12月的时候。所以呢，现在世界各地啊都有一些动作，像这两天我才看到有一个就是要去紧急应变，哎呦，家里面储粮啊，对对对，然后小孩子啊，很多人在练习什么射弓箭啊，是射弓箭，自己要练习射击啊，嗯，然后什么还把自己游泳池整个废弃，然后去收集天然水，然后在里面做温室，在，哎呦，在一个种植物啊，是。这都是一个对2012年世界末日的一种恐慌，恐怖了，因为最近 NASA 也公布了疏散应变指南。先前否定2012末日说的 NASA， 现在为何又公布避难疏散指南？这其中到底有何秘辛？千万别转台。外星人和太空人其实已经变成好朋友了。是电视台拍的，好大一个，好大一个，发亮，圆形的，而且这个他在那边待了半小时，然后他慢慢飞，飞到孔子搭下去，有一个孔子搭，有人吓坏了。对，大家都听过月球，回来的时候就是，哎对对，有一个灰色的叫我跟你问好，灰色的吓，还有荧光的跟阿姆斯壮问好，哇塞。恐怖了，因为最近 NASA 也公布了疏散应变指南。这个事情你是出来闹事还是怎样？是不是？主播告诉大家，我呢还是玛丽，
蚂蚁的蚂，一粒西瓜的粒，不是惠慈哦。而且呢，赵哥借我一下撒娇好吗？撒娇，我哪有撒娇？现在呢，我要跟大家播报一则新闻。现在呢 ，NASA 总部在6月10号以紧急作业方式呢，发了一封家庭的个人应变计划电子邮件，给他的所有的聘雇人员，引起各方的揣测。网络流传是不是 NASA 预测将有什么重大的灾难即将要发生呢 ？Oh my god！ 我们在这里呼吁啊，就是有路过或者经过台湾的外星人呢，你想研究人类，请拿去，这个拿去研究研究，好不好？就我们也觉得他怪怪的，好不好？你怎么回事？好不好？脑子已经疯掉了。马哥 ，NASA 怎么会突然在2012年发布这个指南？是到底什么？他们真的相信世界末日，还是真的有外星人要来了？路透社最近报道了一个最新的世界级的民调，是你知道吗？相信自己这一生会看到世界末日的，你知道有多少比例吗？多少？15%。哎呦，这么高！哎，15%就1/7。哇，他们对地球这么没有信心？就等于有10亿。人认为，如果这比例扩大的话，就是10亿人认为自己在自己有生之年会看到世界末日。你知道认为12月21号，今年12月是世界末日的比例多少吗？多少？10%。居然世界上有10%的人真的认为今年12月21号是世界末日，哎，这等于是将近7亿人呢。哇塞，7亿人相信，7亿人就是那一天准备的等死，就对了。他们可能。所以我们一定要鼓励大家不要相信，为什么？他可能就把在那天之前把机器鱼啊什么都花光，都去玩了，对不对？就反而最后发觉没有世界末日，那对啊，哭笑不得了啊。等你13号请来的时候你就知道了。因此啊，这个民调一出来之后，英国卫报最近找了10个顶尖的科学家，就说如果是世界末日可能是什么，排名前6名的第1名是病毒，2名是超级火山爆发，3名大地震跟海啸，4名是太阳风暴，是5名是小行星撞地球，6名就外星人，是后面这3个都归拉萨管，太阳风暴、小行星撞地球、外星人，就4、5、6名都归拉萨管，所以拉萨在去年6月10号。突然之间搞了一个老鹰地平线计划，是什么叫老鹰地平线计划？就发给所有员工一个世界末日的紧急疏散应变计划。他就说，当这个我们把这番世界末日了，那你准备好了吗？他这不是只有这一页哦，他后面有详细的。你如果家里面有养宠物，你要有宠物，你先家里面有没有急救包？急救包该放在什么地方？那么这个大难来的时候，你要怎么逃生路线？你要怎么走？你要怎么安排你的路线呢？全部都详详细细的，你知道吗？他不但有一个详详细细，再放了他寄给所有的员工每个人一封信，而且他的署长，哎，这个 NASA 太空总署的署长是不轻易露面的，是自己出面，哎呦，拍了一段影片给所有员工看，就提醒他来，我们来看那个 NASA 这个影片，非常慎重，非常慎重其事，哦，厉害了，来你看。哇，可怕！哎，这就是署长。你看 ，emergency prepare 就是紧急应变的计划，你准备了没有？啊，他你该怎么做？啊，他就提醒你，那你要该怎么做？什么做些什么事情？好，你要跟拉萨教你怎么去应付这个紧急状况。喂，我跟你讲。拉萨为什么突然要做这个事情？是署长亲自出面告诉所有员工，你准备面临大变局。那是不是拉萨已经知道发现了什么？发现了什么？知道了什么？不然你怎么这么多年来不做这个？你突然之间在现在做这个东西，
黄敬明先生要补充一个，就切香肠式的新闻散播方法，这是对我们男生来讲是一个很残忍的事情。但是这个时候他切香肠嘛，但是一片一片的这样切，哎呦，他不会一下子切一段，然后一段分给你，好狠，一片一片的分出来，是，这就是一点一点的把讯息透出来，他不能一下把这个事情整个戳破或讲死。纽约是一个见怪不怪的大城市，纽约人已经没有什么在怕。可是今年八月，纽约人吓到了，为什么？英国一个优抚网站，他就举行，就是说让你进他网站自己去勾，如果外星人要选择单一城市攻击，第一名是哪里？是，结果大家勾的第一名是哪里？就是纽约。纽约好可怜，可怜。对啊，怎么会这样？第二是伦敦，这是英国人自己的偏见啊。第三是华盛顿，其实我认为华盛顿应该在倫敦前面，对，应该伦敦应该还好哦。不，他们认为外星人在英国出现最多嘛？不会，他会去看你们而已、啊。不会不会，放心放心。那纽约为什么被选第一名？因为它是灾难的中心。九幺幺攻击哪里？是纽约。纽约。连库斯拉都要攻击纽约，都知道纽约对不对？是，因为它世界第一大城。好，所以但是纽约奇怪了，它是外星人飞碟看到最少的一个城市，连洛杉矶、华盛顿都比它看得多。对，就是因为它看得少。如果他常见，像英国人常见，他就已经习以为常了。是的，纽约是很少见到的。是，所以纽约在今年八月二十六号下午一点，突然间看到的时候，有些人吓死了，你知道？吓死！哇，你看，吓坏了，都在往天空上指，因为他们很少看过飞碟，而且待了很久，你知道吗？他在空中待很久，而且注意哦，这是电视台拍的哦，大哥。这是电视台拍的，哇，好大一个！你看，好大一个，发亮的，圆形的，好、哦，而且这个他在那边待了半小时，然后他慢慢飞，飞到空子搭下去，有一个空子搭下去，有人吓坏了、哦。对，这电视台拍的，非常非常清楚。是，哇，纽约人吓坏了、哎，结果是不是十二月二十一号之前，我们先来探勘一下地形、地貌，会长。有三个巨型的物体急速着飞向地球。它这个东西呢，大概有三个部分，有三张照片。哎，第一张。哎，这个是第一张，它是讲的就是我们可以到一个有一个，它给我们一个网站。那你到上了这个网站以后，它有一个坐标，我们从坐标上面去看。是。哦，它上面都有坐标。哎哎哎。把坐标输进去以后，就会有这个东西出来了。这个网站呢是专门要看这个天体或者是星空的这个网站，你要去上面去搜寻去找都可以找得到。你输入这个坐标以后，你发现到第一个就是这个形状的东西。这什么东西啊？没有办法确定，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啊。据他的估计，大概有女王头，是很像哦，有没有女王头侧着这样？很像，有点像啊。对，这第二个呢？就是他一个讲的是圆柱形啊，这个不好讲，一个圆柱形，这个不好讲，这个太尴尬，我知道，这个太尴尬，你知道，你知道，你知道，那个阴影的地方太正确了，不好意思，我们赶快换第三个，没有，快，换第三个就是圆形的。这是圆形，我冲过啦！这不要，这什么？你会讲这个？刚刚那是公，那这就是母了。哦，这个听说哈，它是 NASA 已经试图在掩盖这些信息了。是，而且这个部分，它我看我们网站上面的有一个影片，它是从2010年呢。就已经2009年就已经贴在那里了然后贴在那里到今年，现在你看看2012年哈，2012年的到12月21号是这个玛雅的这个历法的终结的日子，是这个如果飞到现在的话，他们的预测就刚好在那个时间呢。所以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这个影片哦，他把这些东西看一下，影射像可能是外星人的母船啊，或者是太大了，母船哦，舰队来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好，你看看看，哦，这个是第一张的照片，女王头，哦，这个是第一张的照片，原来的哈，非常大，它估计有数十公里这么大，哦，这么大，对，女王头来了，完蛋了，
哦，他把它看成说好像是外星人的脸，不是不是外星人的航行器一样子，哦哦，母舰那个样子，哦，是一个母舰，整个构造了，外星母舰，对对对，哦，这样看起来就很酷了，这就不是女王头了，拍水拍水。那我好奇另外那个中间第二张。后来有经过修饰，稍微改了一下，这张觉得符合我们人类。这张为什么没有画出来？好害羞、哦，画出来尴尬。嗯，好不好？好，王建民，我们听过这个登陆月球的25个太空人都遇过 UFO 嘛，对不对？大家都多少都看到，不管你阿波罗几号了。不过那次我们有提到阿波罗11号、是到了月球的时候。僵持6个小时才要登陆，对，为什么？其实，在1969年7月20号，阿波罗11号登陆月球后，那我们当时大家都印象很深刻，说当时的那个阿姆斯壮太空人，那前一阵子这个大家也知道，他不幸那个走了，已经往生，往生，往生。那当时他的第一句话就是"我的一小步是全人类的一大步 ”，yes， 这句话传颂了几十年哈，但是。大家好像都不太清楚说其实当时阿波罗11号登陆月球前就在那个他的登月小艇老鹰号降落了 landing、哦、happy landing 整个成功降落在那个月球上阿姆斯壮要步出太空舱讲这句话之前他们6个小时就已经到了那个月球已经登陆6个小时就 landing 已经6小时已经 landing 6个小时为什么他要在里面耗6个小时不出去是据说在登陆月球那一刹那，那个太空船，那个太空船老鹰号啊，那时候登陆月球第一句话其实不是他按那个阿姆斯壮讲回来这句话，他第一则传回休斯顿 NASA 那个太空指挥中心的第一则讯息是他的阿姆斯壮的同袍，他的同僚哦艾德林，他讲的另外一句话有不明光源啊，什么不明光源啊？你登陆了月球那边是漆黑的一片，可以看到什么很强烈的光源，让你那种反应这么激烈。他第一句话其实传回那个休斯顿那个 NASA 地面指挥中心是讲这句话，这个是当时我们看阿姆斯壮登月的照片，然后后来你看他在那个月球上的做一些那个简单的一个侦测探测的一个动作，可是你看到阿波罗11号他们登月的时候，我刚刚讲艾德林不是说有不明光源吗？他们看到这些画面的时候，其实艾德林那时候是看到2次的很强烈的光源，他觉得很奇怪，然后呢，当时登月的时候。这是它里面有一个那个其中的他们一个登月的一个他们一个当时的一个侦测探测器材，全部都是阿波罗11号的画面。据说他们当时看到那2个不明的光源，就是跟外星不明飞行物 UFO 有关的物体。他们很挫，然后僵持了6个小时，不知道阿姆斯壮不知道该不该出去，我到底要不要下去啊？真的那种感觉，因为这个时候。后来艾德林他们退休，这些太空人退休之后，除了阿姆斯壮之外，几个其他参与过工作计划的一些研究人员，慢慢的都一点一滴学 NASA 一样开始跟媒体，只是 NASA 是切香肠，他们是全盘就拖住了，豁出去了，开始讲，我一条香肠整个给你，哦哟，好啊，住哦，好啊，而且给的是40大香肠，我的妈呀！所以你看，其实当时艾德林他就讲说，阿波罗11号当时僵持了6个小时，他们疑似拍到了一些不明飞行物，是，然后整个那个画面啊，后来休斯顿的就是那个当时 NASA 就说。录影带的母带洗掉了，只有看到阿姆斯壮登陆月球，在稍微月球漫步那一点点的画面，其他的母带都洗掉了。这是 NASA 的官方说法。嗯，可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阿波罗11号，后来是阿波14号登月传回来一些很奇怪的，都有一些光点的画面。哎、在月球上面，阿波罗15号也是一样，月球上好像那边就有一些不明的光源跟不明飞行物在那边一样。好清楚哎、欸。对，哦，非常。事实上，从阿波罗11号都一直到后面一样，都有这样的一个例子。后来我刚不是讲那个艾德林吗？是。他后来前阵子他就接受媒体采访了，他媒体在访问的时候，他就提到，因为等一下我们可以看那一段影片，他就提到说，当时。他讲到这个有不明光源，他不敢讲得太大声，因为他们知道说那个休斯顿呢，他们整个那个太空跟那个地球那个卫星指挥那个通讯站都有一些电话，那个会录音或整个通讯，因为他讲太多的话，你谁保证哪一个工作人员不会泄露出去会乱讲话，然后 NASA 马上取消任务叫他们回来，所以当时他其实很保守，就说我们有不明光源，我有看到这个东西，然后跟休斯顿做一个回报，然后呢，然后再由休斯顿做一个判断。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艾德林他后来接受。电视媒体、国外的媒体这样访问这一段影片哦，
这是他本人自己现身说法。他的大意，这个我跟大家简单的讲一下，是说他们经过36万公里的飞行，已经接近月球了。这是他们在太空舱，你看艾德林他当时在那个太空舱里面的那个整个工作的记录。这个大概是阿波罗11号太空船问休斯顿地面说，我们现在那个之前那个两天抛弃的那个 S4B 推进器现在离我们多远？这个是他们的太空船，然后等一下你可以看到有一个那个 S4B 的推进器，这个是他们抛掉了一个推进器的推进舱，把它抛弃掉了，已经没用了嘛。他们就问说这个东西离我们多远了？休斯顿就说 stand by， 叫他们等一下待命，他们查一下看看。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他们就开始进行一些太空船的一些简单的检整工作。这一位老人家就是艾德林。那他当时说，他看到这个那个状况的时候，他不敢直接跟休斯顿说，哎，我看到什么？他只说我看到不明光源，他也不能说我看到飞行飞行。然后看到这两个东西，两个不明光源，就像两个钟形一样，像两个钟一样，钟摆的那个钟。他看到两个钟形一直这样子很强烈的闪，然后在那边飞行。他说他不能告诉休斯顿说，嘿，休斯顿，你看到我们有那个太空船外面有不明的飞行物，跟我们一个同方向一个飞行。如果他当场这样讲的话，休斯顿有可能就马上叫他取消太空任务，回到地球来，因为怕出事，所以他只能说很婉转的问他，哎，我们两天前丢掉的那个推进器 S4B 离我们多远？他要确认，如果休斯顿跟他说很远很远，他就知道哦，那个离我们那么近，一定不是那个 S4B 推进器。是的。所以后来休斯顿的那个指挥中心就告诉他说，你们那个太空推进器啊 ，S4B 啊，离你们10800公里。这个先生是后来证实艾德林跟休斯顿对话的一个通讯员，他叫莫里斯，他是当时负责那个阿波罗十一号太空船跟休斯顿指挥中心两边之间的通话。如果说他们讲说看到刚刚那两个中型的那个不明光源，不是我刚讲的，就是他们丢掉的 S4B 推进器的话，那这会是什么？就有可能是 UFO 不明飞行物。所以你看看，经由当事人，一个是当时的通讯员跟基地和那个太空船之间联络，一个是太空人艾德林，他们都直接都是退，两个都退休了，退休了才敢讲，要不然早就被 NASA 给 fire 掉了。是，所以他们现身说法。跟媒体证实他们刚时看到的这个东西，不是推进器，那是什么、啊？那怎么会距离他们那么近？他们之间就有特别不同的感情哦。比如说有好几个嘛，十一开始嘛，大家都去过月球，是回来的时候就是，艾德里有一个灰色的叫我跟你问好，灰色的是吓死，还有荧光的跟阿姆斯壮问好，哇塞，大家都用颜色来代表、哦。在这个历史记载上哈，其实阿波罗十七号是最后一次的发射，最后一次的任务。但是呢，在月球上发现了哇，人造的镜子。阿波罗十七号是这个1972年12月6号。好，为什么阿波罗十七号就是第六次登月后就不登月了？对啊，大家怀疑。现在越来越多的秘密一项一项揭开，一项一项揭开，一项讲。好，阿波罗十七号最重要第一件事情，所有阿波罗任务全部都白天发射。为什么要白天发射？就是要让大家来看。是。好，然后。发射场面多壮观，壮观吧。好，你看看，然后要让媒体去摄影。好，所以阿波罗任务发射全部是前面16次全部在白天，是只有阿波罗十七号是在半夜发射。为什么？就不晓得为什么要半夜偷偷发射。哎呦，对，第一个它是半夜发射的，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六次登月中有25个太空人，是其中24个都专业太空人，只有阿波罗十七号有带了一个不是太空人，带个地质学家斯密特博士。是你最后一次任务带个地质学家上太空干什么？对啊，去干嘛？对，去干嘛？这是第二个。第三个，他们还带了一个钻孔机，地质钻孔机，他们在月球上打洞。后来人家就问他说，你们带钻孔机怎么？他说他们公开说了，说我们打了3个洞。一个洞呢装了一个测震仪，一个洞呢装了一个重力表，一个洞装了一个宇宙探测仪。好，你如果装了这个测震仪，你就可以知道月球到底是空心还是实心的。道线你不讲。对，道线你为什么不讲？你有测震仪你就知道它空心还是实心，一那个震动一震就知道它是实心还是空心。空心跟实心震不一样嘛。对，你除了这个之外，你有没有钻别的洞？你去找个地球要钻什么洞？第四个，他们在上面待了75小时，没有一次登月任务待过75小时，就太久了。待太久了，你在上面待这么久干什么？好，这是第五个，他们这一次带回来的是深层的泥土，而、哦、不是
以前带回来的表面的砂石，甚至尘土，以前带来尘土。第六个，他们是带回来一个橙红色的泥土回来，现在放在国家博物馆，你可以去看到的。但他们只宣布说，这橙红色泥土里面有人类不知道的稀有元素，但是什么不知道，他也不讲。现在这东西他放在国家博物馆里面。第七个最怪异的一个就是，现在得知道他们居然带回来一个灵镜，灵镜，他在月球上找到一个镜子，灵镜，灵镜，找一个灵镜，哎，带回来之后，拉萨马上就把最顶尖的考古学家都找来，就考古学家说这个灵镜有几千年的历史，哇塞，几千年，我告诉你，嫦娥早上起来一摸。谁拿了我的镜子啦？嫦娥说：“我的镜子怎么不在了？”气到，结果那个厨子说被美国人拿走了。哎，美国人真讨厌了，去吓他们一下了。兔子呢？兔子被吃了。啊！气死。对，所以阿波罗十七号，除了这些之外，除了临近，临近是目前认为最不敢讲的秘密。嗯，除了这些之外。阿波罗十七号还干了什么事情？还看到什么？为什么从1972年到现在，刚刚好40年，美国人完全不敢再到月球去了，再也不去了。对，一定是受到外星人的恐吓还是什么？对，因为这个不合常理嘛。但是我告诉你，现在有一个网络这个影片出来，是就阿波罗十七号的太空人，在外面正要走出去的时候，看到外星人，哎呦，来，赶快躲起来来看一下。当外星人和太空人正面碰上，会擦出什么火花呢 ？NASA 真实画面广告后隆重呈现。神秘纪录片内容竟然让 NASA 不敢直接回应，难道外星人真的出现了？这个纪录片呢、啊，公布了之后就会戳破 NASA， 就跑去问 NASA 说：“哎，那个他公布的画面是真的吗？真的阿波罗十八号啊？”照理说 ，NASA 官方的说法应该回答说胡说八道。那个 NASA 回答很妙，他说：“哎，画面差不多就是这样，不予置评。”哎呦。这些之外，阿波罗十七号还干了什么事情？还看到什么？为什么从1972年到现在，刚刚好40年，美国人完全不敢再到月球去了，再也不去了。对，一定是受到外星人的恐吓还是什么？对，因为这个不合常理嘛。但是我告诉你，现在有一个网络这个影片出来，是就阿波罗十七号的太空人，在外面正要走出去的时候，看到外星人，哎呦，来，赶快躲起来来看一下，恐怖恐怖，真的哦。哇塞，这厉害了！好，你看他下来，这是太空人在外面走哦，走啊，开始往里面跑，一直往里面躲，看到没有？嗯。为什么要往里面躲？因为他看到外星人了。你看他一直，他本来在外面活动，现在一直往里面躲。等到，因为你看右边，外星人出现了，外星人出现了。哎呦，刚才那个太空人本来在外面活动，对不对？一直往里面走，等到外星人慢慢离开，他又走出来了。嗯，阿波罗十七号太空人，你看他现在又慢慢走出来，看到没有？他慢慢又走出来，看刚搞不懂那是什么东西。哇，更恶劣是里面那个人有没有把门关起来，太过分。好，其实呢，登月40周年纪念的时候呢，阿姆斯壮他承认，其实月球上有外星人，是真的吗？会长，其实，在登陆的时候哈。这个电信就发生中断，这个我们都可以查得到那当时的电视转播的中被盖台了，不盖台，被盖台，盖台，为什么会发生中断呢？发生中断的时候呢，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后来呢，这个阿姆斯壮在40周年的时候，他就是承认了事情，这个事情，当时真的有外星人在上面，是，那时候为什么会有这个事情？后来，这个像苏联啊、美国啦、啊，包括中国的这个电信的这个 VHF 的这个电信的有这种电信装置的人哦，在玩这个火那个什么火腿族火腿族的，他们就收到了这个信息。嗯，你知道那时候的信息怎么样的？有一段是这个 NASA 问说。发生什么代志？讲台语哦。哇，厉害！然后台语，他们就要回，嗨呀嗨呀嗨呀。中断了这个事情。讲台语厉害。
阿波罗十一号呢，他就回答说：“哇，那家伙真大，哦天啊，很难想象。嗯，啊，他们跟我们不一样的飞行船，哦，很难想象这样子，就是他们已经看到这个外星人在那个地方了。OK，哦，所以这个其实这个他们在登陆以前已经有看到这一段的信息的这样子，所以他们就已经看到飞行体了。对对对，已经看到了，可怕，哎，嗯，太危险。不过刚刚我又讲，在历史记载上，其实阿波罗十七号是最后一次登月任务。嗯，可是呢，最近有一个影片，台湾其实也要播了。哎呦，有一个说法，其实是有阿波罗十八号的存在。对，这个是怎么样的讲法？其实我们这个，我综合各方的传闻，一直有人去怀疑说 NASA 没有讲实话。嗯，因为我们知道，刚马老师带大家去看的这个阿波罗十七号最后一次任务是在1972年之后就结束了。后来美国好像就取消了后面的什么阿波罗18号、19号、20号这些计划，就没有再登陆月球。可是照理说，到现在已经40年了，美国的太空的那个探勘技术不会退步啊。他照理说，他连火星都登陆上，他可以再去月球看一看，他为什么就始终不再登陆月球了？所以就有人传出，至少在去年这一两年啊，俄罗斯有一个那个纪录片的导演，他就公开宣称，他握有一段当初据说是阿波罗18号好登月的一个影片。嗯，那当时这个据俄罗斯这个导演他有提到啊，他是说当时呢，我们一直知道说阿波罗十七号在1972年之后任务就结束了，后面应该就没有什么阿波罗十八号、十九号。可是呢，据说1974年12月，美国秘密进行了阿波罗十八号的探测任务。本来这个如果成功了，也要有会一些进展的内容的话，也会跟世界，就是全世界再宣布一下。嗯，但是呢，就因为阿波罗十八号船上的太空人，三名太空人，在登月的过程当中发现了跟之前阿波罗系列一些太空船一样，都遭遇了不明飞行物的一些光源在那边，甚至呢碰到了不明飞行物里面的一些外星物体，然后就三个太空人就这样神秘的消失。可是俄罗斯那个纪录片导演他声称，他这个片段他掌握的内容记录了完整的那个整个三名太空人在登陆月球的过程，然后最后拍下来那登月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那整个影像。后来去年，其实去年四月的时候，他有一度有公开一些。那最近这一年，他也慢慢在世界各地的一些频道，台湾据说也要播。对，那这个俄罗斯导演就说，这个纪录片啊，公布了之后就会戳破 NASA 的谎言。后来有些记者那时候去采访了俄罗斯这个导演，就跑去问 NASA 说：“哎，那个他公布的画面是真的吗？真的有阿波罗十八号啊？”照理说 ，NASA 官方的说法应该回答说：“胡说八道，绝无此事，子虚乌有，对不对？”官方一定都乱讲，当然当然，但是胡乱。他记者问那个 NASA 的时候，他们那个 NASA 回答很妙，他说啊，画面差不多就是这样，不予置评。哎，什么叫画面差不多就这样？所以俄罗斯那个导演他拍的纪录片是真的咯，那怎么画面差不多就这样，不予置评？他就这样回答。然后后来反而俄罗斯导演又公布了一些影片片段的内容给一些媒体，好像有点试片给他们看，就媒体说，哎呀，导演你拍的片真烂啊，这什么叫纪录片？就俄罗斯那个导演还说，这不是纪录片，这是真的，是真的影片。我就是说有宣称我有那段影片给大家看，那是真的影片。所以你们骂我拍的片烂，其实影片拍的就是这样，影片给大家看的就是这样。哦，本身就是这样，那不是我拍的，你疯了。他就这样讲，那是我的资料袋。但是因为这个是传闻啊，然后包括俄罗斯那个导演，他但是有些媒体就开始引用了，所以在官方 NASA 他们没有正式出面澄清说明说到底真的是怎么一回事的时候，大家其实还是停留在想象的阶段，是真的有阿波罗十八号吗？只是说大家都在怀疑，只是目前我们从历史上一些资料和 NASA 的官方说法是没有后面这些具体的十八号这些任务啦。那么以前在这个登月太空计划来讲，哦，美国最大的对手就是苏联，这个消失的一个联合国。嗯，哦，他们是一个苏维埃共和国。是。那苏俄后来他们就不再登月了，是因为他们那个叫礼炮七号的太空人，啊，看到像天使的外星人。你想想看，苏俄第一个人上太空是苏俄，是第一个进行太空漫步是苏俄，对，他一直在太空中跟美国竞赛，但苏俄为什么不去登月？对，突然就弱掉，突然就不登月了，对，他就不管了，哎，为什么？后来人家现在认为就是礼炮七号，礼炮七号是1986年7月，1985年7月，对不起啊，这就礼炮七号。1985年7月，礼炮七号其实它是个类似个太空站，好，它上面有六个太空人，嗯，就是这六个人，这六个太空人呢，有一天突然间回报，
向中心回报说，我们在外面有七个天使跟着我们，微笑天使，哇塞，就有七个天使跟着。这天使有多大呢？80尺这么高，翅膀一睁开，就像一架70级的客机一样，哇，这么大，翅膀像70级客机这么大，好，圆脸，很安详，面带微笑，所以叫微笑天使。他们七个人跟着我们飞，那他说还不拍下来，哦，就赶快才这时候才，因为大家看了呆掉，傻眼，赶快去拍，就拍了43秒的视频，拍了43秒就拍了这个天使的这个影片。好，后来呢，他们就回去就一下太空船，第一件事情被送了6个人，全部送了精神科，精神科做精神检查，看他们是不是视觉有幻觉啊，头脑是不是有幻觉，就都 OK。然后那个视频被苏俄弄成最高机密，好，最高机密。好，后来这个美国的哈勃望远镜，哈勃望远镜呢，在传回来的照片中，由于这个你看，也拍到这个要放大，就是类似天使的照片。好，哈勃望远镜，好，三个天体，对，三个天使，拍到天使类似天使的这个照片。因此呢，这时候就发生了一件什么事情？他们做了一件什么事情，你知道吧？他们苏俄跟美国把这些照片跟资讯，还有法国也拍到，跑去梵蒂冈给教宗报告，说我们拍到真正的天使了。那是若望保罗二世。后来他们就有一个说法，说他是1985年7月，又叫做礼炮7号，他有看到的是7位天使，都跟七有关系，所以就有个流传，就是说梵蒂冈说第7时期要来了。他说那我们现在是第几时期？他说我们现在是第5时期。所以12月21号不会世界末日了，我们现在第5时期了。第七时期还是会来的了。所以太好了，所以就说这个看到七个巨大的天使，哈勃望远镜也拍了七个巨大的天使，就让这个苏俄听说不敢去了。好了，那天使住在哪里呢？因此就听说哈勃望远镜拍到天使之城。当然我必须要先讲这个天使之城，那有人认为是伪造的，是，所以这个天使之城争议很大。但这个照片你看看，天使之城，说这是哈勃望远镜拍到的。哎呦，哇，这个张照片在网络上爆红，你知道吗？爆红。对，那当然它的真伪我是不敢讲了，因为质疑的人很多。但大家看到哈勃望远镜，这个就是天空之城嘛，天空之城就天空之城啊。哇塞，哇，你看这天空之城多漂亮啊！啊，像钻石一样，像钻石一样。好，会长，史上第一位太空人加加林。就是这位先生，对，哦，厉害厉害厉害，他一个人哦，就环绕这个在地球轨道上面哦，环绕了一圈。第一个，回来以后呢，他说他声称他看到了不明飞行物，是，可是呢，他的下场是非常诡异的。对，当然有关于这个尤里加加林的死亡的说法，首位太空人死亡原因成谜，跟幽浮有关吗？广告后带你解开谜团。这个尤里加加林的死亡的说法有很多种版本，太多了。是，去年俄罗斯的一个网站叫 UFO Log， 这个网站竟然大胆的公布披露说加加林其实没有死。大家说他的死亡版本有好几种，但是他其实是被外星人挟持的。这个网站突然做这样大胆的说法，然后让大家吓一跳。俄罗斯的那个媒体就开始去采访，据说啊，在1979年的时候。当时呢，有一个那个保加利亚的盲人的预言家，哦，叫做万加吉米特洛娃。这个预言家在我们听起来这样对他很陌生，但是在保加利亚他是很有名的。当时他就大胆的预言，他有一次就有人就当他是胡说八道，但是大家听听他的话，他说万分星球的人告诉他，加加林并没有死，被外星人挟持。不晓得他那个万分星球是存在哪一个星系，这是那个盲人预言家讲的啦。好，姑且听之。10年之后，1989年10月18号、19号，有一个工程师自称在这一个时间点，
被外星人挟持到一个不明的飞行物的太空船里面。这个工程师后来上了俄罗斯当地的那个媒体，当地的一个节目叫 UFO 不速之客，这个之前蛮热门的，在当他们国家很热门的一个节目，他就这样把亲身在1989年10月18、19号那两天被挟持的经历告诉大家。他说他上了太空船之后，看到另外有三个地球人在那边，其中一个他化成灰我都认得他，那个人就是加加林。他说加加林我是不可能认错的，回来之后还在节目中指照片给他看，就是他。那大家就觉得很讶异，说好，你可以不相信保加利亚那个盲人预言家万家的说法，你也不要相信这个工程师他在唬烂，什么被外星人挟持登到太空船看到三个地球人，其中一个是加加林。但是呢，在这个事情之后，俄罗斯的媒体和那个网站就公布这样的一个说法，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根据，就是1959年到1992年在前苏联有研究参与过各项太空计划的一个苏联的重要的科学家，叫亚历山大苏别托，他就说他曾经他们参与这个计划都会研究过，然后访问过很多前苏联的太空人，也跟他们都聊过，然后甚至很多目击者，大家的说法都说加加林有很多消失失联的一些说法，甚至死亡等等，但是他们确信当时很多比较统一完整的一个说法，说加加林的那个他的当时的一个飞行器，他撞进了一团光团之中，然后就消失了。那团光团之中到底是什么东西，没有人可以说得出来。但是这个专家，这个苏别托这个专家，他证实，他确信一件事，他说这些人都是精神很正常的人，不是胡说八道，不是少一根筋或是发生精神病或怎么，大家可以随便不相信他们，觉得说不是胡说八道。所以这个专家讲出来的话之后，媒体去专访采访他，大部分都引用这样的一个根据，才会很多网站跟俄罗斯当地的媒体一直去质疑说加加林是不是还没死，是不是被外星人挟持成为他们的载体的其中一个部分，这是另外一种俄罗斯里面传闻的一种说法。所以加加林我们就如果是属实的话，我们就恭喜你，你如愿以偿，他终于成为一个永远的太空人，从此住在太空这样。对，没错。哦，不管你怎么想啊，记得2012年是应该不会有世界末日啊，是啊，不要乱弄啊！跟你讲，第二天早上起来，你发现没有，你就真惨。来，今天谢谢大家，谢谢。